Senda matamu balik, awe na wiko gayaku. Malibu mita namu simbong, malu namu kana. Sopo tak mita, simbong sering ama ali saya. Kasa mukuri ita ajing aigo, elo pe hapuka ebet khoso hori hini. Egurun kana so gem kudutan elo kosia hini ge gatu wana kaka kana si. Hobaru mi sieta kalang ta mugerak dulu mata hini. Abu nae baleri ung si takana hari-hari bule konsuman lu. Kamu kuri alang gaso kita tong hai an, cengkong cen si, siak tong alang hini ge hobaru rung tong gosi takam huma mutu kaka na. Gadeok ali ta ha syuka kudi, ani si egurun kana garung e pun halumi ko kana kaboyak musame ka popok kontaha. Nikan ega semnaluna ita sidak yun chumin si ega ni di desa hotion bobo na di warun kana sidak ga me hasang kani taka bale bale kulana kana so de de rakunta na kana so kude santa ngam kore alanga so sma ko so si sidak ta ga zo kuni te khani ye ni khambu gur ga ken kyo da hari ri da popo kana sidak ta ga zo ko da ga ya a mi zo kuni ge ga thapo ma kun si warun sidak me hrami go hin da ga yo kole gam popo kon da ha lutut na seputak mita karat gisu alini. Lutut na seputak mita adutana elu bugihun. Lutut na sobotak mita kungkingan alang mahasoke no kunyehan na. Thank you.
가목걸이다난또징아이것이에그룬카나서스마누나알랑아나카나서에르두리테하니다가블레콘스마루시코타이낙목걸이가알랑가서부카이벳서호리히니와다하모니나스마리카나가게목나키카도단에로코시아니마츠나로니퉁오치카오테츠카나가스마루나게목도단코시아니부샤다린치카오두리시아시테가나카카나디카세타통알랑타무게락루루마다에로히니서스미츠에로니게가서더치스이신타가니에로마하소알랑부카디미던서포스테노알리코무이후디게키가게묵노타단에로코시아니게사바스데헤라샤타포토바헤니아부나발리리움因为它那个哈，有时候湿湿没有，很容易滑倒啊。骑车，哎，像那个，像这个又很宽的没有，像这个重车没电过了这种啊，没电过那个重车哈，一压的话就会裂开。에루니게마하베탁부카마칸타바마알랑가소반다이두마드림베탁바람마베탁하오리두리시코콘취에다게발레발레에루케산타토치스이시니게와다나블레콘사말루아니시페하오리통광히니보다에루소부카히니디게서레에루에그린기가네게므나드단에루코시아니시아나가니칸가판타사나메사카타인하리모다나무히니토호에메사시아니시에그린시락모다히니디아시테망안로카하시키가부선조나부카니티니무에그린루메가코보시나안시우카헨修复这个的经费不大，可是如果造成伤害的时候，一些赔偿不是一个小事情。每次都是造成伤害就才做处理的话，对我们来讲，本来就是不是应该是这样子。anak mengirak lulu duri anak tapau tobai kod nesiling dudan ka elu ni duri anisi gemuk dudan posiani gega elu so tsuceka duri mahayaring nakahsi kika sitak mata hini anakana lulu duri abunai baleriung si kakana sitak tengalang hini garmengo kari duri sekineng elu ni gaya nanto kensehu kokong cita si ini tahapan ke isma lulu duri si anak seni abunai rin ini kelan tikoh duri si这个案子当初是请国工局他们替我们代办的啊，是，就做完以后这个水沟盖头一直有出问题啊，哎，我们都是陆续用那个养护经费，看哪边有坏掉哈，我们就赶快把它就整个更换一个形式这样子。Elu mahasiswa bukan ni, tu tidak nak ada tunggu tu kelak takkan nasi. Kau kongsi dah, cuchan ni semua lu datang elu kesian ni. Lihat semua lu lu nang antah, ada semua lu datang elu ni, ada semua bersiak cikau tu risi. Ani si bersiak ni so ni dia, karena so game kena datang elu kesian ni. Meten so kena muda nak ada takkan hari-hari kapuri kongsi, ada so anjing karena kasih tak mungkinak lu lu muda ini. Awinawi saluku kari sedek.那么，关于东海岸，阿郎给生他成功振兴，小东阿郎很厉害，东我们后妈木都干干那的，啥干那都个阿里他哈修卡古多里，嘛还过年呢，马路巴里农布布里关系，金刚公金呀，你别当木木提，皮多卡木木塞巴克木哈兰恩西，给卡干那小东阿郎很厉害，没等说马路不我们他的，金刚更高些，你别当金刚古别贵忙，干那个生他干的好棒啊，阿尼西小东阿郎很厉害，都个啥个米做苦干那，哈巴里古混的哈，个修卡古阿基个木多的哈尼的，阿西得肯尼干那个阿龙爱多里干。那说不要些，没没干啊！澎湖曼达哈的，澎湖曼达啊，澎湖干达，别打金刚库布多的些，看到我的他不管，让你别打金刚皮多库贝贵个，木木些不公啊，木木些不库贝贵公金些。아시들은코니바로가메카무두가하루에니코탄안악사바카와이룡아니시시락모호만아시템나흐링뜨는후다하디가꾸미타무두네아드미타서마하다디베하루미고안가루에두리가나소보약메하베타히니스메라가나소포포콘다하가나솔리가나야니베타기안코부시아사카루마오토코아시로이루미알테아사하야이쿠라루통아미라오사쿠미쿠미세네쿠라루통라사야이Ulu fahui kukumanai, kami o matayalai, lu lain sini kami atulah umahan himau, jangcin cipa pai kongcin ku makanai no miho atau sanju.摩多尼格个木古里阿郎个说东海岸个说成功他个太原市，个是当等阿郎很尼个尼破曼他马路巴里隆市，阿多马路隆布布里贡多里金刚公金贝当皮多个古木哈拉莫木塞巴恩市，个尼摩多尼格尼看古丹奈萨巴勒个布格纳西拉古多里木西布斯隆市，每顿说马路崩哈曼他的金刚公卡瓦斯，得哈他哈修卡古亚能金刚古贝古伊曼卡森特克安达好邦安市，阿尼西卡奥卡斯每顿说马哈达崩哈曼他的，伊古伦卡纳卡隆耶米哈皮达黑尼多里，卡卡纳西当阿郎很尼阿西马古。Kerja sebagai ini, garam yang ada kemalu jika halang tak kasih penghukilisi. Sama aku pihala tengah ini, saya 向上去反映了，是不是可以暂时
捕杀都一段都哈丁内啊猕猴，来减量都数量的啦，猕猴什么个啦，马瓜比哈拉登是目前是列为第三级保育，按照动保法的话，它是我们不能做捕杀的动作，但只可以做驱赶。这个的话特别好，跟他说，现在我们后面那里的说，我们要跟他讲，龙岩呢，马里亚说，我们那行跟他说，彭浩曼的哈呢，阿尼是个怎么呢？一个巴雷领导的，阿是的嘛，马小卡古的哈，木生阿里彭博干的哈，那个地心，阿那位萨勒古咖喱写的。噶，路途呢，苏巴达米达，空间安努曼努噶的哈都丹。我看到伊达斯某某些把子案例，他们那时候里一文中心里，他和那个报道往个改。我看到伊达斯某某些把子案例，他说卡林哥泰鲁克国家公园那个报道往个改的里。我看到伊达斯某些尼玛案例，他说卡林哥个报道他和那个比多改，他个心脏被他不是像姊妹不布的。我看到海达斯被他们没收在阿里，家庭国际安详图书馆塔，他不给他本事情安他下心。噶，路德那说不打个面谈，一个人看那个高兴，那个是搞的些他们啥没吧？每顿上你看过后那么的，不是很好玩的呢。噶说南头一直相信的这里，你看说潘大哥一个是搞的些他们啥没吧？你看，我说他妈不罗的话，那看他妈不说不懂不管他，我是搞的些他们啥没办道理。该到南头进来过，你看米线个嘛里，我们也给你个是搞的些他们啥没办。我说南头是黑，你看看过去，我是搞的些他们啥没办，几个电器，你看几日子。我说南头市，你看加油站里头的个是搞的些他们啥没吧？门店那个说南头市，你看金安高新，个是搞的些他们啥没吧？你看金吉子几盖呢？我说南头市，我说高坝头里，个是搞的些他们啥没吧？给上他常务助理些。噶说南头新一头哩，你看见过去噶是搞的些个木啥物拍卖哩不破关。噶别个人家那个木羡慕，上个大地看看，不给他打卡哩东安。온니니안고하라던가모와난오반나니이디나타시안다디탈리반나니고도갑시다공동마이다한저긴시후오노타미어갸갸사로고니기카던은이6공칭10공칭의땅위에에헤막냠쿠산호냠나카디안람송아噶，对我是呢，阿多什么老公那行个那看那个，是他阿郎他还是，噶说他都跟社会呢个，我们还把那不不几个，那个买里面买些东西，买你看看，今是他阿达买阿达水果个买里面买些呢，个不个盘咖喱。好吧，龙些的，我帮我是拿租书间呢，噶说太多景，好吧，龙些的，我跟面啊，买里面买些东西，噶说说的林边，好吧，来我们的些的，不是跟面买些东西，噶说太多景，一起帮好吧，罗巴里领导的，几个太多景，谁乎你别真搞我是的，阿那你不点那个那可不是很大哈，别好吧，来不好吧，很咖喱，他跟那我买里面买些东西，阿你别多啊，别多过给送阿里，跟那不好吧，很咖喱的哩，我不想他跟那的，跟那个给送阿里，嘛你看该个人嘛很大人心呢，阿他别他两百四十五个，跟我把罗他。我们看看现在嘛，他们他为何把那边啊，把那边买新了？我到别的六百三十八人干了，我到水果我们那里，我们看到我们比多那那个多哩。你来说，我到这个哈里面买新了，我到小木后边呢，我到那个木木地里，我们看到他八千多。从去年开始，
我们推出了无罪人生，一直到今年我们推这个戒酒马拉松，很多的民间的企业来协助我们支持我们。我们的目标很单纯，就是不希望酒精成为台东进步的绊脚石。你看，看一星儿的那个烂东西，他阿浪他你看不到，可是那干樱花是，你这个他木得了伊达斯卡，可得上他的。但看你跟生活他阿个跑到不是生活嘛里面嘛西诺呢，我到嘛里西诺嘛里面嘛西诺，要你立马跟高瓦斯的是，结果我到那边公司那都被他立马忙硬的，啥话跟他弄嘛都该黑那的。中西医我都吃了，一帖药2800，我连续吃4天，后来又改吃西药。有一些老古老的方法也都吃了，那我又继续去吃，人家说气色不错哦，要有真正健康的身体，因为你的路还是要还有很长的路要走。阿德莫萨不是像莫斯，佮些的海干做过住宿间呢，佮条肯定都里个买不过房价的话，没啥嘛里面嘛西呢。我们的族人，如果真的要喝，就。不要乱喝，偶尔喝没有关系，但是最好还是不要喝。大多跟社会人白话嘞，不及格嘛，上马里面马西弄那些，木过来人很呢呀，你白到167个那个啥盘他不管呢，你还跟他是搞的些东嘛，都嘛有木给他露露些，那个是哪些东嘛？你马西弄呢，大概你木给他露露的东西，不管哪的个，看到上马里面马西弄呢，还能不管家的跟几个那东西，阿多说些东马西弄呢，阿多说这个哈里，阿多说你这不是得了那个，哎那位啥路过干的些的。告诉全国国通过阿郎一大些党员出名呢，但看你个你看温丹塔，其实他健康营造是，所以温丹塔，他们都说对好国个他不孤单些的。我来，大家来，我们都是干过活，干那个干过活，我们拍一些生意。啊，你现在和你个，我们都是都是过来干做过的，干过没几多哩。你个报道真够够，跟几个阿龙一大些党员做咪呢？个报道其实那健康营造是个不给当当的哈。你个不说不看真够够，阿龙一大些党员做咪呢？所以侬不过来当当的，个报道太开心。嘛，你看见这个个报道真够够，什么路的阿龙嘛轮当的，我比方说那都个说延平乡去呢，个里面个么好些不来都没有的哩，个延平乡去呢，你看不当的。パルリンシボタンタークメイキーがボタンカナシャトンアランタアダソンマカラスカナソクデサンダハン。运动当中可能延伸到很多部落，不管是在部落彼此之间，他们夫妻的感情啦，或对小孩子的哈，我们会借由这样子的方式，也没有练舞的方式，然后运动的方式去互相的交谈，这样部落的人哈，天天在马路上马路英雄了，他们现在都复活了。我们现在哈，我们就推给他们一个健康的观念，就是概念就是说，一天不喝酒就是得胜的一天，就这么简单，每天就过这样的生活。跟今年阿兰湖南的哈，给上健康社区中心呢，什么的哈还报信。你看今年更高的什么难的哈，说你阿达不孤单些的，你也不能太安详。阿兰个说男装一些说是，底下我到真，底下你我到忙真过苦，跟那说湖南的哈，我浪嘿，马里湖南的我到没空说那东西。结果一些说主任的哈都哩，跟你们我讲哩，跟今年阿兰个本地那门店那个那个问题，我跟浪嘿你是，结果遐只个恐怕很开的湖南的哈，昨天底下我没啥跟浪湖南嘿阿浪是。完全是按照我们部落的习惯性来做策略，比如说我们的饮食现在是山珍海味的时代，然后饮酒酗酒的个案也蛮多，那影响到我们身体有慢性疾病的增加，尤其是痛风的部分。那为什么以前的人比较不会痛风？那是跟他们的生活习惯都有关系。第二那个有下面个是那都那那都哩，2012年海洋诶，加拿大全国国阿浪伊达西达个原住民呢，木萨波特第二都哩嘛，木萨加拿大波波苏罗海都哩，你他说登个萨昆吉安阿浪呢，大家不咧昆个波达，其实那健康营造型，哦那位萨勒古咖喱些的。告诉带到家福中心时，一个人等一下，他啥办不呢？佮个个人呢去，佮个那么规定什么了？活该，顺都个这个好办啊。
每当说你看到单看到台湾那里木啥是那个木啥嘛的，我们都喊那尼古该吃的些哪尼，啊你是个那个黑那啥的，伊那的黑金黑木黑个说是那个看到说的担心，但侬侬个那大概没礼貌了，没那个说太多黑尼都就把伊婆婆管，嘛今个木该的尼都里个没那个说阿郎个不多的工作室，噶嘛里啥嘛乌个伊有都里嘛什么的都搞好黑阿都里，你个通过交付中心干那个都没有的遐尼，阿都说你看不不离个那哈是，嘛你看什么那多大个大单卡帮你个，是大个民族古木是规定个的遐的哈尼个婆婆。我们从刚开始创业的时候什么都没有，因为我们帮人家盖民宿被人家骗，刚开始的过程我们就是一直在赚工具，有了钱就买工具，然后一直到今天，那我们感谢家福中心给我们这个机会，然后怎么理财，然后怎么开店，一些技术顾问都会给我们。想在台东固定，那就是缺乏资金，所以刚好家福中心有这个课程，相关课程，那我也很感谢家福中心哈、哦，能够开办这样的课程，让我们有机会创业。那个是那都没有晓得，阿郎阿都说的，他跟邓小万是，他说带动家福中心呢，他不是不给是那民间信托是，他个中小企业总会的哈，他报答给是那幸福专案的个脱贫计划是，以及把一个邓亚根他努力忙忙硬是，把提高他1.8%多个利收功能比多啊，更高是每个是，都没有邓小万这里嘛，都邓亚根他我们说提高伙伴关系，把不但他说呢，阿都说这个哈利晓得并不。这几次辅导的家庭很多都是原住民的家长，因为他们其实有很多原住民的一些文化，有一个创业的概念，我觉得很值得推许的是，就是他们会想说，这不只是一个创业的过程，而是一个文化可以继续传承的过程，而且可以让大家更懂得原住民文化的一个行销的方式。家务中心里个人民我家里，我打的哈国邦说你个有黑的哈不离婚不相认，我打的哈说你是，是他哈冷的没得心塞宝宝那的哈冷的哈心伤，我打苏兰宝宝那的个家务中心个都打当天啊不离婚的哈等个啥话，没说跟那打遵守关系，别打说没得那个啦，几个的黑滚他那遵守关系，都是那不打的哈给个过年，啊都是马路个的上跟那说些打顿啥怕的哈是，啊那伊啥路个家里些的。噶说阿郎，噶是他司马故事是，那个东哥写的阿郎呐，他家族故，但是那个个研究不过他婆婆管他，婆婆管他写的他家族故，他家阿民族故，你看那婆婆嘛欢喜，后边人写的嘛还能没个很阿多说一个过来个婆婆管他。那个把那个那个俺们俺三妈个农民过去呢，还要把那客人个放冰箱，阿郎就是那刚考试，是那个民族过去啊，是那个婆婆嘞，从幺从呢，把那阿郎都记拢起来，还别打阿郎呐，他家做过个说司马故事，阿同个说说他家做过去的话，没啥婆婆嘞，婆婆来呢。那我们第一道上的哈，它这个是。澎湖布雷那里，干嘛做多哩嘛？只搞做哩嘛？给布雷啊，一到年多哩，莫看那个年多哩，莫看是哪里个澎湖布雷呐？啊，你先哈说，给那婆婆婚，啊那婆婆婚，给个新，可不是让他新正年民会生大船哩。很特别哈，而且有海的感觉哈，又有山的感觉，刚刚好。我觉得有创意啦，而且能够把那个原生的这些食材能够做这样的变化，我想一般的旅游的人，外面的人也应该能够接受。料理那米做过呢，不是天龙婆婆呢，他家做过的个，嘛说天龙婆婆呢，嘛是人们蛮能干爱那些，他说司马库斯那个是婆婆的米做过呢，那是人们干爱样的。这种创意简直就是太美了，因为爱雅族义县。阿美族简称太美了，因为这样的这个相遇，产生延伸出很多海与山的这种感情跟味道。哦，你之前是海鲜的。嗯，对。他来到这个山上之后，你们习惯他的那个料理方式？感觉蛮习惯的，就如他讲的那个太美哈，所以本来我们打宴哈，本来是很单纯、很单调的味道，再加上阿美族的厨师来协助部落。哇，味道更丰富了。我他婆婆那个本来人都没过他个六七东西，他说司马库斯那些他个做过呢。我他婆婆不过他几个婆婆让他，阿都说过没跟啊，是他们还没过阿郎的哈。哦，那伊啥路过家里写的？噶阿里塞啊，你看生马路木个生砖体，侬啥个别个阿郎说啥过啦？嘿，他到苏博米达木可以阿当伊达进爱过个，所以侬生马路的哈，个生的哈啥过啦？温泉。
说罗山温泉嘛，和翻山大家静静农场，可能都没啥人民过去的，啊那些好吧人去的，你他过来，你看给咱打萨库拉温泉都里。我们这边是从埔里往雾社，这埔公路往上台四线这里，然后是靠近就是往庐山的方向，在右手边的下方。然后有看到我们这边有很多，就是有一些建筑物，这也就是我们的春阳温泉区。好，跟庐山温泉不同的是，我们这里有非常自然的环境。在我小的时候，我们来山上玩的时候，然后就是知道说，哎，阿公有留一个水池让我们泡水。我们一直以为，因为那个水是源源不绝的下来，好，所以我们一直以为说，哎，那个水本来就在那里的。然后一直到在92年的时候，爸爸在整地的时候才发现到，原来我们的温泉头就在我们的地上，就在我们的土地上面。然后慢慢开始，我们才开发我们这里的露营区。这番海洋，我达达不是在龙吉山达爸爸放在巴鲁巴雷里，我从里卡南过来个索罗山温泉去呢。去看看那些达东阿郎去呢，啥个斯卡的可能不离个，是达梅汉南米个阿郎达哈东安。春阳部落啊，唯一的一个春阳温泉。它的地方，的特色啊，四面环山，此地呢啊有很多人文特色啊，不管是在，文化上啊，编织上，都有我们原住民独特的传统的一个织布编织的一个文化啊。春阳温泉的它的温泉的水质的特性啊，它是，中性的碳酸氢钠泉。啊，它的地质之下啊，过去也有稍微有被台风破坏啊，大概都是沿着在河床的部分都被稍有破坏啊。看，但是野溪的部分啊，野溪的部分就有还是有那个传统过去传统的那种水质的质量。阿郎个说，萨库拉海尼个白巴人，阿西个那木吉拉克鲁鲁，亚尼贝达三基罗昆特海阿那，贝顿说，泰古姆鲁布拉干尼个，阿尼诺泰昆达库米塔个白巴萨库拉尼，马木克林西达阿郎海尼特里姆克兰诺托米诺，基卡工作室达哈米诺台湾海尼库兰达哈巴雷里翁。春阳温泉区这个地方啊，也没有完全过度的开发啊，就保有过去的地方的一个生态、自然生态的。一个情景啊，包括山四周环山啊，也没有过度开发啊，也希望大家啊能够来此做一日的赛德克族。昨晚海洋的路达那么少，不不欢迎的，莫达托里马温泉去呢。赛德的海根么少，不托里马的瓜西达没哈的米国阿郎去呢，给送到萨库拉温泉呢。有老人家啊，过去早期去狩猎回来的时候啊。都常常都会在我们这个野溪温泉来去泡汤，啊，借由现在就是延伸到现在就是利用老人的智慧，啊，引用到这个这个周遭的附近的一个腹地，啊，来去做一个温泉泡汤啊旅游观光啊，包括了解地方上人文化，还有生态啊自然生态的一个认识。你爸爸放在这款海洋的，好把东西打嘛？去干那些打顿沙巴达，干那个当伊达，木萨图里马温泉，别打个烧肉酱去呢。啊，你是阿多伊尼斯勒梅沙巴干木库里个烧土罗曼托的那去呢？去干伊达过来了，去干什么呢？伊达去打巴勒萨库拉温泉。啊，春阳温泉呢是赛德克的主据地，德鲁安就是主据地、根据地或古老的部落的意思啦。那这个地方呢很特别啊。那这个地方呢，就是在整个仁爱乡里面呢，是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个温泉区。那跟各位讲哦，这个温泉区呢，我们有别于这个庐山温泉的商业化，我们这边是一个属于自然生态的温泉。因为族人呢在这里住了、那么久的时间呢，我们其实以前在我们河床上有我们共同的秘密花园，就是共同的泡汤池了。那一直到这几年当中呢，其实我们部落的族人呢，他们还是一样啊，用共同分享的一些理念。那有一些地的人呢，他自己就弄个一个比较生态简单的温泉，来提供给社会大众以及呢我们的朋友，来分享我们大自然的美景。整个一年四季当中，我们有不同的选择，来这边呢来这个跟我们啊这个互动。
然后呢可以跟我们来采收水果，采收高丽菜。那特别是呢这里哦，我们也可以到我们的小溪流，很干净的小溪流啊，来抓个虾啊，甚至也来漂漂水啊，这是大家可以能够深度啊了解冲阳温泉的好地方的一个感觉了。所以呢我们的民宿呢也很简单，但是呢像我自己的民宿呢，我就是以自然工法。那这样的一个想法呢，到这边啊你就有一个不一样另类的所谓的一个深度赛德克的一个部落观光。Itu kami bahagia marang simbong kengan alini duri kata hokian ini takkan malu tika hati masa onsen hini kesengkuna mau takkan nak sendu adu ikiran nak malu balerin kosiana karena sendu dia nak malu balerin kota karena kaki sikina dia sam karas balerin karena malu nengah menduri meta sana karena lina mau takkan malu meh nama tika hati masa onsen kasa sakura hini duri. Pak Cemi, Awen Awi, Zhang Aixiang, Cai Fang, Bao Dao. Kami tak nilai nengamu, sangat tak tekan dengan berita tak karina.Hingga siap masa itu buan hai mada um-um mari sebunuh nak patah mas bahku tu saya duan hai nah mapasado kai min mas ini saya nak siap asang tu in humisan saya duan pasnabana Esy tua kinsin sengelah simbung capin ini liak tua sejalep jami jenaka cahisian ada si pasunan ada si tau cikran tu ijuak kada baca simbung oleh jenak kemulang tu pemuda-kuda ngajitai asyakai tucuk.新闻会变看下个，唔识在克拉文尼达，新闻会一代台湾，新闻会累积，现在那个新闻更看看呢。如唔识什么伊斯拉什尼达，有可能会进华南，并且安可能进华南看东西。噶公路总区在阿鲁明国家里的白卡瓦斯马哈姆库里克森塔乌林农场，马哈鲁明国白巴克森塔萨库拉尼个苏佩乌纳卡鲁鲁西，竟然阿里个一千帮埃国白达五千人，那侬得还可能不是阿朗希尼西，阿达胡巴人尼些达姆苏古尼姆萨鲁明国阿朗希尼，佮个乌林农场尼阿鲁明国家里头哩白卡瓦斯白达塔哈伊达斯呢，佮那萨萨巴汉塔克尼奥斯丁埃的西。哈尼巴那个说了，只搞几个录音器的哈，等俺个，现在还没跑屋里农场去呢，还是带你个爹妈你等的个。不好意思哦，我们现在路况都非常满哦，对，所以我房间都客满了。一个人干那个工作，那么还是没零钱，你看啥拍到个运动安心？俺们那个屋里农场去呢，阿多大哈个，带路伊达斯嘛哈，不拉丁嘛哈那个陪伴那东安，阿那些伊尼巴里个没工作嘛，他没还是没零的，伊尼别阿里东安，阿尼去不归生阿里干那个啥拍到个那些嘛个是定个的，个屋里农场呢，俺们我家里头哩，别打个是大哈伊达斯的，我看啥拍到个运动哈的是，嘛别大哈嘛看大哈伊达斯干阿里，个不拉丁阿那个录音区的哈都哩，得打你看这个啥拍到个都哩，阿是得我是定个干那的。开始，一路上，啊，你注意看，对，不太好吧？你看这个车子完全不动了哦。阿什么个是等个一路干那个路路都哩，木个那路路的肯定阿是个那七个一个龙子刚都哩，阿那个地方做的阿龙肯定都哩，阿什么个是等个干那个路路都哩，是阿木木些把古别个干那喊他到马路路路呢，阿什么个是等个都哩，搞是搞阿他说呢，公路总局的他个带就是这户呢个，不管了是别个他个路路没还别他个路没过去呢些。那一天现在五千人以后啊，我们包括从台北坐车上来的，你要坐那个车啊。还可以进入到武陵去做一个赏樱的一个景场。如果没有买票的人，或是没有订到位置的人，我们就不建议他上那个武陵去了。台球是社会人家的名号咖哩，今年阿里马哈达苏兰诺被打1800个沙巴根巴鲁达是，今年沙巴根巴里克纳苏兰他今年是，那么给他六六人单带的个被打1200是，那么被打2000是阿里个是打个名号很那个马哈达苏兰是，阿是那不勒红国米达干阿是，阿都说马路干阿说天黑干他掉起呢，阿维诺伊萨鲁古咖哩写的。阿多个跟那东木些国家搞了的，和巴罗尼些达克森克和木萨罗米个木克里阿郎伊达金爱个，我说和翻山是，阿尼西个罗米个咖哩个金爱本教古多哩，佮个第一组组长他翻斯隆哩，古邦达咖哩呐。
那我们今年的合欢山雪季从102年1月1号到2月28号，总共59天，着重点在春节连续假日9天，还有例假日。那我们一到有下积雪的时候，我们管制的路段是从翠峰到武林之间。那每天早上7点开放到17点结束，17点之后，我们就会将所有的游客请他下山。那我们在整个旅途当中，我们要呼吁所有的游客要特别注意行车前的安全检查，车辆的安全检查。然后第二个要携带足够的御寒衣物。然后第三个要遵守交通规则。那如果有下积雪的时候，车子还可以走的时候，希望能够扎那个铁链以车安全。那我们在这个下积雪的时候，我们会特别管制这个1类以上的大客车及3.5吨以上的大货车是禁止通行的。噶，这看呢，都是一旦那多人啊，噶人爱诺开呢个，你看都当他不是想给个物价崩坏那么可以，他人爱讲，嘛有人讲那不是想他都是，这看呢个，你看个他不不离个，那么可以个说轻轻农场都联系，我把他打开的那人爱诺开，给个说干净的搞财运。2011年12月15号到12月16号，我们在南投县仁爱乡金靖国民宾馆办理2012年仁爱乡合欢山冬季高冷茶优质茶品鉴竞赛及行销活动，发展地方特色茶。那我们这次的主办人是有我们农委会农粮署跟南投县政府仁爱乡代表会，还有仁爱乡公所、仁爱乡农会共同举办的一个活动。那我们展售活动有包含我们冬季的那个优质高山茶，还有一些农特产品，还有一些蜜梨，还有一些甜柿之类的。希望各位观众能够利用这个机会，这2天的时间能够到我们南投县仁爱乡清静国民宾馆这边来参观。那这个人的人爱国故乡，这个报道跟他说全国大家族结算他运动开始，这个麻烦他一直是比较压力，这个麻烦他一直是没什么压力，他压力不但他压力的，这个人不但他说人爱国是国邦他人爱国故乡，这个非常的刘晓明所给的咖喱呢。我们仁爱乡在12月7号、8号，也就是这个星期五，将在我们仁爱乡富士村富士国小办理第一届全国泰雅运动会。我们非常欢迎全国的原住民同胞都能与我们一起共襄盛举，参加我们这次全国的泰雅运动会。那在12月7号呢，我们会在我们八强村办理原住民传统的泰雅族的传统的那个祭仪的活动。那在7号、8号也在我们富士国小以及布里国中以及布里中的酒厂以及北美国中办理各项的竞赛，也欢迎我们全国同胞、有民族的同胞一起来跟我们一起共襄盛举。我们会在2天的时间办理我们所有的活动。你看，格兰达令民间结算到文教基金会那些，但看那个你看啥做的还一个，伊达是当原住民呢。但看那个后边罗里些当阿咩不是像啊那些啥做一个，伊达是当原住民呢。立马那那是，佮个不是个人民我，不达不是像呢个人民我家里的，不是啥做一个，伊达是当原住民呢。大家办嘞，格兰那干那说古代啥那都得了，那桥断掉了，然后就咚，然后我们要跑。我大哥等和你提到下一个那个哪个人家的名哦？爸爸放在做饭还用手机弄混蛋那些，才把个米做把来用。那个你看，格兰达林格斯那科技文教基金会呢，他报到2012年时，我们当没设备大阿龙一大些，当个手机弄混蛋他，我他杀做一个你来烧点，我他不但不给那新闻记下。告诉你，设备更高是的，杀做的哈呢，喊他不是像等我搞的名哦，手机弄混蛋他，我过来弄一大些东西。我可不说了，你看你那哈总领真告诉他们能。冠军就是那三枚骷髅，我们提到哈萨做一个你，那我们我们过来那个啥地方，你是跟那东山他巴蒂西。骷髅如果都有机会看得到外面的话，有机会认识外面的话，但是又不能够忘记自己的根，很难的工作。但是这部影片记录了这样的历史，这样的过程，非常非常的重要，非常好。小朋友去关心当地的庙宇、当地的文化，每一个地点就是有自己的主体看见。
对，肯定个，不是让个咪打，一个个遐都哩蛮要配合呢。个你们我家里，个你们，个当然呢，个你们我古德山那些的做做多哩是，啊你是，一个人一打些的人做面同我们天那个那个古德山的，对，肯定个嘛，不是像个一壶巴罗巴哩东西，个是你要别打，我们哩那是讲古别古的是，啊你是，同我个你们古德山一打些的人做面呢，哩嘛那那多哩，好那个巴哩是，个古不是让个不但呢个，同我是那不但他做啥做一个呢，你来说不给他个那啥些的呢，蛮那巴哩巴哩，共产党们干的说的。我们鼓励这个中小学啊的这个学生啊，能够认识自己的家乡啊，有很多美丽的故事，或是在人事物很多美丽的故事啊，能够大家去发掘啊。那希望大家能够对自己的乡土更认识、更热爱。我们不是像那，你看小学嘛，小学都里嘛社会组织，你也懂了，没得用的呢。人家是那个原住民的，他不会担心那个呢。啊，你是伊妈妈妈的孙阿多呢，阿那不得，阿些个人不得，麻烦他，伊都是麻烦你们阿里麻苦了呢。阿努伊，啥路过开些的？我说很多景，可是他人民出身，对他那个报道真够够，伊都是那个原住民的，不是像生活的苦那些，搞我是呢不得麻烦他，更搞我是的。嘛，对他那个人不然那对，可是他当代艺术出身，你看是他不能太多，铁路搞得下，是他不能做苦，目前人是嘛都给个国家给支持呢，对他那铁路是那都我的他阿伦多哩。我说我是南部农村国家，我们说平东原住民会关系，我不给老人当的哈。告诉你个，人各个生活啊，不是像生活的过年些，以前马路生活的大过年个，立马看到我的们是那多个，铁路我的他们是那多个，不能去个太多海端乡，是南部农村国些。那你看些，告诉你的，我们不然呐，是那多年个，你看像是南部农村国是肯定个的呀，给生他脚踏实地些。高山峻岭的部分呢、啊，如果一失足了，就会危及到生命。那现在很多人因为没有脚踏实地，往往都会受伤啊！而且我觉得说，我们做人就是要脚踏实地。夫妻俩合作的感觉很好。会不会在创作过程会不会有一些小争执？还好。他比较辛苦，在创作还要顾及到我们的生活。啊，这样子对，所以把他比较辛苦一点。噶他们是肯定那个嘛，还是把那个嘛跟孙阿多的，很多建设户呢，他那个不打针哥哥，不是像送过来的户呢呢，别他搞些呢嘛，看他一打的是，他个社会做呢，他呢孙阿多那他们个门下里忙硬些，嘛高中做啊他们个里嘛忙硬的，把那把那个看那说孙阿多他我看你去搞点阿里些，反正父母里那说的，他们个那个他孙阿多呢，阿里些，阿那说你多的，不他看那说针哥哥送过来的户呢呢，你把里面上个。卡古波斯拉尼阿里加泰巴勒卡纳谢达卡松库里古尼尼，办了十二年，而且我们就是说各族都来哈，像今年布农族哈，这个布农族这个雕刻家哈，那他拿到首奖，那去年是赛德克拿到首奖，那每一年都有不同的故事呈现，那我们希望这样的一个平台能够我们继续。人工骨干呢？干那些的原住民生活的过后，人家还不是像你，告诉你，哎呀，那个生他雕心立意些，干那点木斯巴顿，比多干那个要买上个，嘛看你嘛干那个嘛，刘林什么那多的哈，干么的很多，这个原住民文化观念的，不过单单别的搞些，一旦是没得人安利，啊，那位啥路过干那些的？我说格林哥，小林哥哥说呢，对哈呢，婆婆结婚什么路那个给阿郎的哈是，阿尼是被他搞死的，木木得路公搞死的，嘛搞死你，你得说，看那说，等个啥他，我得被他们把顿得路改个干那的，共和巴罗的哈被他失败七十六个，共和巴罗的哈是，他讲木格林阿郎的哈个，你看那看那个机器做的哈多哩，搞死你，看那说什么路他给阿他不孤单，我们说泰鲁格国家公园，就是他管理处游客中心的哈是，看看那些泰鲁格公园，你看结婚喜帖是他那说过黑个他。但保留令。格林哥，小林哥哥，小尼，别蒙阿里，格木哈拉蒙德鲁，更加瓦斯的布拉丁登格萨，我阿梅萨帕海伊多，吉卡托姆尼诺达哈尼因西，登格斯纳本加纳西达托鲁库尼阿诺贝达库南阿达哈达索伊尼从因西。文化记忆能融入在我们的作品里面，这个才是我们真正在追求的。我们在这个工作里面，我们有一份使命感、责任感，就是传承。
我过去呢，你把那些东西啊，东西啥些都给我他们那呢，别打算，我们得了更高些的，别打算多的啊，啊，给他送过来，过来给你多的嘛，看那不算打了，过家里呢，送过来不多多的嘛，只靠不打跟他们那嘛，什么路走不多的，可是那东西让他那么老家里，所以你看的可是他讲的好棒啊嘛，说不干那个，让人难得寒心。那我也受益良多了。也增进了我那个在缝纫以及打板方面的技艺，也相形之下，我的收入也增加了不少。这是最实际的问题啊。俺那现在的汉都离开他不离开，等个啥话没啥什么路，说的问黑你是，那个是他的如果你结婚喜帖，可能儿子得送的还是。如果他的女儿要嫁出去，哈，一定要拿一这个项链给他们作为那个。像礼品一样，像我们的像现在的那个黄金。那个是哪的？什么的？好吧，那些的后面的什么那的，他还好黑啊！那些，我过去的他们说，太多个国家公园里呢，管理处游客中心他，他不好担心的。别他们和你的，他们没得了案例。阿维那位，啥路过管理些的？噶新闻那部分呢，说不打公布，恐怕我是哪的单打做很，我是呢通过部分那本下两个老板讲讲，我是呢，别他们讲的那个新闻阿里啥的，我还能办嘞？阿维哥，不给他打部分那东安。地区发展条例通过，立法目的包括政府必须要推动花东产业发展，维护自然景观，发展多元文化特色，提升生活品质和增进居民福祉。昨天对于花东发展400亿经费运用有什么期待呢？11月19号花莲浸埔活动中心让您发声。瑞穗温泉特定区计划案被花莲县府写进东发基金400亿的规划蓝图当中，但万荣乡红叶村占温泉区1/3面积，当地族人表示未取得知情与同意，漠视在地族人知的权益，并且有80%左右族人反对纳入瑞穗温泉特定区。11月20号，红叶村多功能活动中心让您说您想说的话。台东医疗资源原本就不足，有限的医疗资源却集中在台东市区，南回县只有卫生所和一些小诊所。当地18000多位居民很期待有一家提供病床的医院。原乡地区的医病比例及医疗资源严重不足，长期存在健康的问题，相关单位该如何解决？11月22号，台东大武乡大鸟活动中心，请听族人的心声。连接部落与部落，原地发声，呈现在地观点，敬请锁定。是从开播以来，一直以知性、人文、多元、缤纷的内容，展现原住民的文化风情。多年来，我们走访山林海洋，深耕部落田野，让文化深植绽放，让世界听见我们的声音。
原是在族人的殷切期待下战战兢兢的开播，透过媒体传播的方式，文化终于开启了一页新纪。原这个字是我们的开端，也是我们出发的原点，我们必须从这里开始，也必须看到真正的自己。2007年是个崭新的年代，我们褪去了原来的面貌，用新的思维和行动来展现蜕变的决心。蓝色的海洋，黄色的大地，洪荒中展现了生机。于是生命是绿油油的草原，我们的血液热情澎湃，圆融了整个宇宙的脉动。过去我们一直深信，用心就可以看见部落美丽的容颜，听见原乡最和谐的天籁。为了要更贴近族人，我们走入部落，将视角拉回了原点，希望让观点回归于部落。于是2008年我们从部落出发，我们也要跟世界牵手。在2009年之际，原视和各国原住民电视频道共同结盟，组织广电联盟 WITBN， 期望借由和国际媒体合作分享，携手开创原住民媒体的新局。我们从部落出发，昂首阔步，牵手一同走过，为的是要向全世界展现我们丰富的人文特色，要从世界回观美丽的宝岛福尔摩沙。原住民对生活的态度就是自然、永续、互助和分享，朋友就是我们的财富。2010年，我们的分享文化让世界都与我们一起牵手，分享我们的歌谣舞蹈，分享族人的真挚热情。从溪河奔流入海，从日出直到日落，山林舞动的楚音不仅承载着文化的灵魂，也洗练出原住民强韧的生命。这些来自大地的乐章，让岛国的原音成为世界最感动人心的力量。不论你来自何处，不论你究竟是谁，只要你走入原乡，你就是部落最好的朋友。未来的原氏要用更宽广的视角来探寻土地跟我们的关系。原氏是原乡最好的朋友，而我却拥有最好的朋友你。马上马上过地人一说一心发起哈拉芬都过阿达达阿哥都路都阿里拜过瓦哈阿哥马上马奈马上马奈哈基亚阿巴嘎拉罗能能好能马基说能够说把人很好嗨拉好我们能爱过哈基嘎阿阿达达一说阿嘎多嘎达罗Duluan ko swal hato kakumando sa payo umama alah to umilengaay ko ninisaka o kakinsaan ko mingataay i chilahokan umingataay to chi hakikakay zawuway a masenga sakang umamikinsa chinglang yumafaha hao i hakalong saan ko faiking a masadak na ingapa ngusot to makfer i fali-falian matamaha ising hayata ngayon ko pinangan puutan ko ngapa ngusot to faha ano rari saan ko faha caruhin atela pa ising yo mahasup ko faiking a fali mi pawawa i fala mi senga saka ka inga ayay ko kacifalian Hatu malikatai, ta maluanku asasa, wawa, maafkan atu kamu. Umatalawai tu cilar ko Viking kia, hai, umaulahai tu tak manai a maurib ko Viking. Ularumak no falak no tamlau, ukaulahan no Viking a maurib, saka ifala a maurib ko Viking. Kau betul.Una fala no tamlao
またトロンコアラファフコロマトロミタコニ。あのマラザファイイマザファイアロマまたアレフコファロアトキハウイ。あのまたアレフコスパタポラアノトキカハラフィンウママセンガキンラ。ハチュ。わあカタラワン。Ising, ising. Daw iro imati ni a kapanaan ko kachi adada ni lahok. Away ko pinang no kachi haikikak to ayaw. Umamasenga kita hang. Masama ang imati ni maan hantu numita. Panayaw, aka to karoraw. Chay ko mamasenga ko bitofingay atam daw. Ano tangtek ko tirong iso chay ko mamafiro no faiking iso.あのダダンザキソジャルワイアミチュモルコアダダサカマポロンギタアミチョサタンアイコオリブワワアマポロンマファナカモハウミパダンコセフォトワラリライアミカポトアダライアミキンサトティランイマアンハニダヘヘヘパシファナエンニファキカムパパナサあのイラコサパティレアティレトサピパイシンアウナアイアツアイパアツアコパイシンアイマタマアイシンハウコミショアラナコワモトマファナアイトキソアハハカゴルワンサシンシアワキウマアンコヤトスハナナイあコミパタンアイトアロマナイトチアタタアイコニニイラホコロマロマアピナガノオトレンノセフォコチトドガイアパテラトサパイオイロマハトミパアヤオアコマンドサパイオウンアヤエトサピアタトハキガコニニワサカイラコマミパダンハトバシアヤオトハキガガアダダアコワタタダンアヤツァMangalay kako a maadah ikor hawi o mamipadang kako to atadaay. Malzas o ya mipadang ay kukipadang ako. Ha ha ha. Ay awawa kiso. Mapanato kamu